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国庆大会今上午在总统府前登场，总统蔡英文今日发表国庆演说时，针对国军战力强调，我们全力强化战力，但不会求战。蔡英文在演说中表示，国军弟兄姐妹都在岗位上为守护台湾而努力，对国军表达感谢。而作为三军统帅，国防转型是自己责无旁贷的任务。面对现代化的战争，新世代不宜量多，但以直军为导向的部队必须有更强韧的战力，不论是在网络三战渗透，或者是关键基础设施的保护上，都需更加精进。国军也必须落实联合作战，整合各军种的任务，防卫固守，重存贺祖，全力捍卫2300万人民的安全。蔡英文指出，国防事务不只是国军的事，更必须要有社会的连结，透过技术交流，未来要积极打造国防产业，落实国防自主。而现阶段的国机国造、国建国造已经创造了许多新的工作机会，尤其是给予年轻世代的专业工程师、研发人员许多接受挑战的机会。相信把整个国防产业振兴起来，不只会提升国军的战力，同时对产业发展也有很大的帮助。蔡英文强调，我们全力强化战力，但不会求战，我们会致力维护台海及区域的和平稳定，捍卫台湾自由民主的生活方式，以及台湾人民选择未来的权利，不受影响。